花莲市长魏家贤日前访视了两处急难救助户，关心他们的生活情形，也发放急难救助关怀金。其中一位呢是因病住院的蔡小妹妹，另外一位呢则是因为意外受伤开刀的洪姓妇人。市长关心他们术后的复原状况，也提醒他们要安心养病，尽快恢复日常生活。疫情警戒降为二级之后，市长魏家贤也在展开了急难家庭的居家访视和慰问。首先前往国府里关心一位蔡小妹妹，十岁的女生从小就有泌尿道的病症，近日在引发肾功能坏损，必须要小心照料。市长特别前往关心，并且制赠了急难救助关怀金。接下来市长再前往美仑地区关心一位洪姓妇人，这位女士原本患有糖尿病、高血压还有重听等多重慢性病，七月份前往医院复诊，居然还从医院阶梯摔落，造成肩膀骨裂，必须开刀换治右侧半肩的关节，也还必须休养一个月。市长也叮咛老人家要好好休息。那疫情期间的时候，我们也关怀非常多的个案，那但是我们没有到个案的家里面。那在疫情解封之后，那我们陆陆续续有走几个个案，那其实看到蔡小妹妹，其实有一些先天性的一个疾病上的问题，那也有一些肾脏的一些状况，那也谢谢说爸爸妈妈比较细心的照顾之后发现这样的问题，那也做了一些紧急的手术。但是对一般的家庭来讲，手术的费用确实是一笔比较大的一个支出，尤其是在疫情期间工作比较难找的时候。那另外一位洪奶奶，她之前不小心在医院的门口里面摔伤，那手背也出现了必须要做大手术的一个部分，那也经过了休养之后，那我们也透过我们的相关花莲市公所研行课的社工来了解到她的状况，所以今天来慰问他们。市长表示，透过访视来了解关怀户的生活状况，也制赠急难救助金还有生活物资，希望可以帮忙解决他们生活上的困难，同时也希望有更多慈善团体和善心人士可以发挥人力己力的同理心，来帮助弱势家庭和急难救助户。谢瑞慧华视报道。